韩国瑜陈其迈选前最后直球对决，除了辩论场上唇枪舌战，韩国瑜会后找来前行政院院长张善政、前经济部长杜子君，还有前内政部长李鸿源陪同作证，呼应自己想提升高雄整体产业升级的决心。900多公里的管线，最危险的一条，也是石化的管线，从大社到林远，未来整个产业聚落怎么分配？如果我当上高雄市市长，我会重新检讨。而针对渔港转型问题，会后记者会张善政也帮忙神救援，建议放大格局来看，指出渔港转型有各种不同问题，不能够只拿特定的两个渔港来论述。如果是一个市长看的不是那两个渔港，看的是所有高雄的渔港，那高雄有十几个渔港，难道陈其迈委员就每个都知道吗？而陈其迈则是找来遭受高雄气爆的受灾户乡亲，大打悲情牌。我觉得高雄虽然经历了气爆，但是真的是让我们的生命力变得更强。不像陈其迈悲情诉求，韩国瑜还在辩论中提到会找英语人才来当文化局长，帮助高雄走向国际，端出政见，再找来专家学者作证，韩国瑜心中属意的小内阁名单似乎慢慢成型。记者综合报道。